老师你好，我是爱你的猪猪呀。嗨，牛老师，我是童谣。Hello， 牛老师。Hello， 牛老师。Hello， 牛老师。嗨，牛老大，你好呀。Hello， 老大。嗨，老大。Hello， 老大，好久不见啊，我是小蘑菇。Hello， 我是小闹。Hello， 小牛哥。Hello， I'm your better brother。我是来自河北保定的牛肉面。我在山东济南。我在河北。我在安徽。我在青海。时间转瞬即逝，转眼间已经陪你度过第6个生日了。在新的一年里，愿你在羁旅中忘掉烦恼，在尘俗中放声大笑，爱你之所爱，祝所愿皆所得。希望你能够保重身体，能够接到自己喜欢的角色、好的剧本，期待你更多的作品能够诠释出不同角色不同的精彩人生，未来可期，加油。 I wish you all the best on your birthday and your life. 牛俊峰， I will always be your fans。又长了一岁啦，祝你在新的一年里平平安安，健康顺遂，每天都能够开心快乐，加油，期待你更好的作品。又要过生日了，希望你在新的一岁里可以身体健健康康，越来越帅，给我们带来更多更精彩的作品，期待与你下一次的相见哦。恭喜牛俊峰同学解锁29岁生日，首先在这里祝你生日快乐，不止今日，然后希望你每天开开心心的，同时也希望你在未来能够演绎更多的作品带给我们，期待你更多的角色演绎，事事顺意，健康平安，每天都要开心，快乐万岁，爱你哦，爱你。今天你一定会收到很多很多美好的祝福，那我就愿这些美好的祝福全部都会在你身上实现。因为喜欢你呢，我专门去了解了京剧戏曲，也去体验了传统文化的汉服和茶道，这应该就是很好的双向感染。祝牛老师万事顺遂，毫无蹉跎，许你一生欢喜，祝你一世芳华。喜欢你已经6年了，因为工作和疫情的原因不能经常见面，但我会一直支持你的，加油。喜欢你的第6个年头，2021年我还在，愿你被这世界温柔以待，时光不老，我们不散，好好照顾自己，爱你哟。牛牛有敢飞，我们永相随。再次祝福牛老师生日快乐，年年快乐，希望你永远真诚善良，希望你一切都好，希望你越来越好，你们都在哦。第9岁镜子之红，生日快乐。感谢一路相伴未来的彼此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祝你天天开心。小牛哥，我祝你生日快乐。祝我们的 boss 牛俊峰，祝老大，祝牛老师，牛老师，牛俊峰，老大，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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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